你嘛知影，我真正足介意你诶。啊，既然吼，迄外道拢帮咱先按一个红线，因缘是天注定，咱两个吼就是一对有缘的人。勇哥，你给我交往好不？哎呦，干嘛啦？你卖去对我哥哥听啦。我话你讲啦，我再讲哦，我已经有意中人啊啦，我无可能哦，甲你交往啦。我才是你的正缘，咱两个才是命中注定的一对。阿婆，什么是正缘？囡仔人有耳无嘴，莫白话吼。我跟你讲咧啦，我袂对这囡仔哦，讲话拢做杂杂的啦。啊，是啦，勇哥讲起来，你嘛是有道理啦。嗯，恁两个讲的拢袂准啦，我家己来问较会准啦。丽丽，来来来，来讲这边，来来来来，阿公，来来来来。哎阿姨，丽丽，阿公公问你吼，这句吼，勇哥啊，阿公哦，有没有教你说什么话？没有说什么啊。你有听到？有听到无？我讲话足注意的啦，无讲什么唔对的话啦，吼。我就是你的正缘。咱两个是命中注定的一对。哎，你过来，来，爸爸问你，你怎么会讲这个？嘿，莉莉啊，啊，我唔是叫你讲唔好听啊。我是听刚才那个阿嬷讲的。啊，这刚才哪个阿嬷？啊，我知啦，莉莉在讲爸爸啦，你个爸爸啦叫阿嬷。哦，我知呀，就是爸爸啦在跟你表白的时阵哦，讲的话去让囡仔听到，啊，囡仔马上就学了。我讲你无咧教歹囡仔大细啦，你。哎呦，我嘛是被害者啊。莉莉，以后哦，有诶无诶哦，伊种物件莫去学吼。刚才的话吼，给他忘记好不好？哦，你是莉莉的妈妈呢，啊，家囡仔生个大白人，你拢未烦恼？怎么莉莉又在用个遐，而且讲无应该讲的话，我听着才要昏去。总会歹势啦，今日哦，真正是一个意外。彩玲，莉莉今晚在年会哦，大人讲啥，伊就学啥。他就白做同款，伊唔知安怎分辨是非，所以咱讲啥物做啥物拢真重要，尤其去特别啥物所在、啥物环境，咱要足细腻个啦。歹势啦，我知影，以后我会注意。你是不是因为谈恋爱，所以对囡仔就较凊彩，无好好关心伊、要紧伊？是啦是啦，咱即摆吼。讲话较实际啦，吼！开始讲这彩玲啊，真正要甲过去做伙啊。我你讲哦，你咯吼，一定吼爱想办法啦，把这丽丽的情绪转来家己的身躯边啦，唔通让过去哦，哎，去做哦丽丽的老爸哦，啊。